宿舍来了个体寒姐，夏天不让我们开空调，42度的高温天气，她把空调砸了个稀巴烂，将我们其他几个人半夜活活热死。而她却因为帮学校封锁消息，得到了学校承诺的顶尖大学的保研名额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了开学报到第一天。35度的高温天气中，舍友穿着长袖长裤姗姗来迟。大家好，我是沈小玉，我身体不好，医生说是体寒，希望大家多多关照呀。我猛地睁开眼睛，刺眼的阳光透过车窗照在脸上。公交车报站声在耳边响起，理工大学站到了，请乘客从后门下车。我低头看着手中的录取通知书，指尖微微发抖。理工大学的烫金字在阳光下闪闪发亮，和记忆中一模一样。我重生了，回到了大一开学的那一天。上一世的记忆如潮水般涌来，42度的酷暑，被砸烂的空调，闷热如蒸笼的宿舍，还有我们几个室友在半夜因热射病而痛苦死去的画面。而沈小玉那个自称体寒的室友，却因为帮学校掩盖学生死亡真相，获得了保研顶尖大学的名额。同学，你下不下车啊？司机不耐烦的声音打断了我的回忆。下。我抓起行李，3步并作2步跳下车，心跳如擂鼓。校园里人头攒动，到处都是拖着行李箱的新生和陪同的家长。35度的高温下，大多数人都是短袖短裤，汗水浸湿了后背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按照记忆中的路线朝女生宿舍楼走去。这一次，我一定要改变命运，不仅为了自己，也为了其他3个无辜的室友。宿舍是4人间，我到达时，另外2个室友已经到了。短发活泼的女生正在整理床铺，看到我进来，热情地打招呼：“你好，我叫林月，计算机系的。”我叫王如，另一个戴着眼镜的女生从书本中抬起头：“生物系的。”我是诗雨，金融系。我微笑着回应，目光却不由自主地瞟向那个空着的沈小玉的床位。上一世，就是在这个宿舍，我们4个人度过了短暂而痛苦的大学生活开端。沈小玉以体寒为由，从开学第一天就禁止我们开空调，即使在最热的天气里。我们3个起初出于善意妥协，却没想到这仅仅是噩梦的开始。听说今年夏天特别热，林月擦着额头的汗水说：“幸好宿舍有空调。”我正想回应，宿舍门被轻轻推开，一个穿着长袖衬衫和长裤的女生拖着行李箱走了进来，苍白的脸上带着看似柔弱的微笑。“大家好，我是沈小玉，我身体不好，医生说是体寒，希望大家多多关照呀。”我的手指不自觉地攥紧了床单，就是这副人畜无害的表情，这副柔弱可怜的语气，骗取了我们的同情，最终却害死了我们。体寒？林月好奇地问：“那是不是不能吹空调啊？”沈小玉轻轻点头，眼中闪过一丝我熟悉的算计。医生说我的体质特别怕冷，一点凉风都受不了，所以大家能不能体谅一下，尽量不要开空调？我可以给大家买小风扇。上一世我就是在这里心软了，想着刚开学要和室友搞好关系，再加上沈小玉楚楚可怜的样子，我第一个点头同意了。但这一次不行，我斩钉截铁地说。宿舍里瞬间安静下来。沈小玉显然没料到会遭到拒绝，她愣了一下，随即眼眶开始泛红。可是我的身体真的，现在是35度高温，我平静地直视她的眼睛。正常人不开空调会中暑，如果你真的体寒到这种程度，应该去申请单人宿舍或者休学养病，而不是让3个正常人迁就你一个人。林月和王如惊讶地看着我，显然没想到我会这么直接。沈小玉的眼泪在眼眶里打转：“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我只是在陈述事实。”我打断他：“宿舍是公共空间，需要大家互相体谅。你可以多穿衣服，但我们没法再脱了。空调我们会开，但温度可以调高一些，这样大家都能接受。”沈小玉的脸色变了变，那种柔弱的表情有一瞬间的扭曲，但很快又恢复了楚楚可怜的样子。那好吧，但是温度能不能不要低于28度？26度，我毫不退让，这是人体最舒适的温度。你可以加被子，穿厚睡衣。沈小玉咬着嘴唇，最终点了点头，但我知道她不会就此罢休。上一世她用各种手段逼我们就范，假装晕倒，半夜咳嗽，甚至偷偷关掉空调。这一次我必须提前做好准备。我去买点饮料，有人要带吗？我起身问道，主要是想给自己一点冷静的空间。我要可乐。林月立刻说，矿泉水就好，谢谢。王如推了推眼镜。沈小玉摇摇头，小声说，我不能喝冷的。我点点头离开宿舍，一出门就长舒一口气。第一步成功了，至少我没有像上一世那样直接屈服。但我知道真正的战斗才刚刚开始。在超市里，我一边选饮料边思考对策。上一世我们3个之所以被沈小玉拿捏，主要是因为她善于利用别人的善良和不愿冲突的心理。但这一次，我必须联合其他2位室友，不能让沈小玉分化我们。我买了饮料和一些零食，回到宿舍，发现气氛有些微妙。沈小玉正坐在林月床边，2人似乎在低声交谈什么。看到我进来，他们立刻停止了对话。你的可乐。我把饮料递给林月，敏锐地注意到她看我的眼神有些变化。谢谢。林月接过饮料，犹豫了一下。诗雨，小玉刚才说她高中时因为体寒住院过好几次。我心中冷笑，果然开始博取同情了。是吗？
那确实不容易。我假装关切地问，医生有说是哪种体质问题吗？具体是什么病？沈小玉显然没料到我会追问细节，支吾了一下，就是中医说的阳虚体质。哦，那你看的是哪个医院的哪位医生？开的什么药？我继续追问，我姑姑是省中医院的，说不定可以帮你介绍更好的专家。沈小玉的表情僵住了，不用了，就是老家的小医院。我点点头，没再追问，但心里已经有了判断。上一世我们从未怀疑过她的体寒是否真实，但现在看来漏洞百出。晚上我们开了空调，设定在26度。沈小玉穿着厚睡衣，裹着被子，时不时发出几声咳嗽。林月看起来有些不安，几次看向沈小玉的方向。我悄悄拿出手机，在备忘录里记下：第一天，空调26度，沈穿厚睡衣加被子，抱怨冷但无实际症状。这是我要收集的证据链的第一环。半夜，我被一阵轻微的响动惊醒，借着月光，我看到沈小玉鬼鬼祟祟地爬下床，蹑手蹑脚地走向空调面板。果然和上一世一样，她打算趁我们睡着时偷偷关掉空调。你在干什么？我突然出声。沈小玉吓得一哆嗦，差点叫出声来。我觉得有点冷，所以就要关掉空调，让3个人热着。我打开床头灯，声音不大，但足够清晰。你可以加被子，但不能单方面决定关空调。林月和王如也被吵醒了，睡眼惺忪地看着我们。怎么啦？林月问。沈小玉想关空调，我直接说，我认为宿舍规则应该大家讨论决定，不能一个人说了算。沈小玉的眼泪立刻流了下来。我真的好冷，你们都不关心我。我们当然关心你。王如突然开口，推了推眼镜。但关心是相互的。现在室外温度32度，室内26度，如果你还觉得冷，可能需要去医院检查。这不是正常体寒的范围了。我惊讶地看了王如一眼，没想到她会站在我这边。看来沈小玉的表演不是对所有人都有效。我知道了。沈小玉抽泣着回到床上，但我知道这只是暂时的退让。第二天早上，我发现沈小玉的床铺整整齐齐，人却不在宿舍。她的厚被子叠得方方正正，我鬼使神差地伸手摸了摸，冰凉干燥，完全没有人体睡过的温度痕迹。一个可怕的猜想浮现在脑海，她可能根本不睡在宿舍。我悄悄拍下她床铺的照片，又检查了她的衣柜，里面挂满了夏季短袖和裙子，只有少数几件长袖衣服，看起来都是新的。看什么呢？林月突然出现在我身后。没什么，我若无其事地关上柜门。沈小玉去哪了？她说去晨练了。林月撇撇嘴，说是有助于血液循环，改善体寒。晨练，在30多度的高温天，我心中的疑团更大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开始暗中观察沈小玉的一举一动。她白天在宿舍总是裹得严严实实，一副怕冷的样子，但我偶然在食堂看到她买了一大杯冰奶茶。最可疑的是，我发现她每天晚上等我们睡着后，都会悄悄离开宿舍几个小时。有一天，我假装睡着，跟踪她出了宿舍楼，发现她径直走向了图书馆，那个空调开得最足的校园建筑。我用手机拍下了她走进图书馆的照片，以及她在里面脱掉外套，只穿短袖自习的画面。这就是她所谓的体寒。回到宿舍，我开始整理收集到的所有证据，照片、视频、温度记录。我决定先争取林月和王如的支持，他们有权知道真相。你们有没有觉得沈小玉的体寒有点奇怪？一天趁沈小玉不在，我试探性地问道。林月犹豫了一下，她确实总是说冷，但我注意到几个问题。我拿出手机，给他们看我收集的证据。晚上偷偷去图书馆吹空调，在食堂买冰饮。我们不在时，她在宿舍穿短袖。王如推了推眼镜，仔细查看照片。你是说她在演戏？我觉得她的体寒可能没那么严重，甚至可能是装的。我直言不讳，她只是用这个借口控制宿舍环境。林月看起来有些震惊，为什么有人会这样做？控制欲，享受被特殊对待的感觉。我摇摇头，不管原因是什么，我们不能继续。被他牵着鼻子走了。我们3人达成共识，空调正常使用，温度设置在26度。沈小玉如果觉得冷可以加衣服，但不能单方面决定关空调。当天晚上，沈小玉回到宿舍，发现空调开着，立刻变了脸色。不是说好不开空调的吗？我们讨论过了，我平静地说，26度是合理温度。你有权觉得冷，但我们有权觉得热。公共空间需要互相妥协。沈小玉的脸色阴沉下来，那种伪装出来的柔弱荡然无存。你们3个联合起来针对我，不是针对，是公平。王如说，如果你真的有医疗需求，可以提供医生证明，我们可以向学校申请特殊安排。沈小玉的眼中闪过一丝慌乱，随即变成愤怒。好啊，你们等着瞧。她摔门而出，宿舍里一时寂静无声。她刚才的样子好可怕，林月小声说，完全不像平时那个柔弱的沈小玉。我点点头，心中却没有丝毫轻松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沈小玉开始了她的报复。她不小心打翻水杯，弄湿我的床铺，在宿舍群里发长篇大论，指责我们欺负病弱同学，甚至假装晕倒，引来宿管阿姨的关注。但这一次，我们不再退缩。我展示了收集的证据，证明宿舍温度完全在合理范围内。王如找到了学校关于空调使用的明文规定，林月则录下了沈小玉私下里威胁我们的话语。
冲突在周五晚上达到高潮，那天温度创历史新高，宿舍里闷热难耐。我们开了空调，沈小玉回来后直接拔掉了电源。我受不了了，她尖叫道：“你们这些自私鬼！自私的是你！”我冷静地重新插上电源，室外温度40度，你想让我们热死吗？你们可以出去，这是我的宿舍。沈小玉歇斯底里地喊着。不，这是学校分配给4个人的宿舍。王如纠正道：“你没有特权。”沈小玉的脸色变得狰狞，她突然抓起桌上的水杯朝空调砸去。这一幕与我的前世记忆重叠，上一世她就是从这里开始失控，最终酿成悲剧。但这一次我早有准备，我一把抓住她的手腕，破坏学校财产是违纪行为，我们有权利向学校反映。沈小玉挣脱我的手，恶狠狠地瞪着我们每一个人，你们会后悔的。说完，她冲出了宿舍。沈小玉摔门而出的巨响在宿舍走廊回荡，留下我们3人面面相觑。空调重新运转的嗡鸣声此刻显得格外刺耳。他会不会去告状？林月咬着下唇，手指不安地搅在一起。我拿起手机，调出刚才录下的视频。沈小玉歇斯底里的表情和她试图砸空调的动作清晰可见。我们有证据。王如推了推眼镜，镜片反射着冷光。根据学生宿舍管理条例第12条，故意损坏公共设施属于严重违纪行为。他应该庆幸你没把这段视频直接交给宿管。我摇摇头，还不是时候。我需要更多证据，足够一击致命的证据。林月凑过来看我手机里的其他照片，这些都是你拍的。他的指尖划过屏幕，沈小玉在食堂买冰奶茶，在图书馆脱掉外套，只穿短袖，早晨晨练回来汗湿的后背。天啊！林月倒吸一口冷气，他一直在骗我们。显而易见。王如的语气冷静的可怕，心理学上称之为孟乔森综合征，一种通过伪装疾病来获取关注和特殊待遇的心理障碍。我暗自庆幸这次有王如这个理智的盟友，上一世我们就是太善良，才会被沈小玉利用。明天我们去向辅导员反映情况，我说申请调换宿舍。林月点点头，但眼中仍有忧虑。如果辅导员不相信我们呢？我勾起嘴角，那就给他看这些证据。那晚我睡得很浅，半梦半醒间总感觉有人站在我床边。凌晨3点17分，宿舍门被轻轻推开，沈小玉蹑手蹑脚地回来。我眯着眼睛看到她站在空调前犹豫了几秒，最终没有动手，只是恶狠狠地瞪了我们每个人一眼，然后爬上了床。第二天一早，我第一个起床，悄悄检查了空调，完好无损。看来沈小玉还没完全失去理智。我查了课表，辅导员张老师上午10点在行政楼307办公室。吃早饭时，我对林月和王如说，我们第1节课后直接去找他。2人点头同意。沈小玉直到我们准备出门才回来，脸色苍白的可疑，眼下挂着浓重的黑眼圈。我们要去找辅导员，我直视他的眼睛，申请调换宿舍。沈小玉的表情瞬间凝固，你们要赶我走？不是我们3个申请调出，我纠正道，毕竟是你先不适应这个宿舍的环境。他的嘴唇颤抖起来，眼中闪过一丝我熟悉的算计。你们不能这样，我身体不好，换宿舍压力太大，那就一起去找辅导员，我不为所动，当面说清楚。沈小玉的脸色变了又变，最终咬牙道，好，我跟你们去。前往行政楼的路上，沈小玉一直低着头，像个受气包似的跟在后面。林月几次回头看她，眼神复杂。我知道她在想什么，沈小玉这副模样任谁看了都会心软。但这一次，我不会再被表象欺骗。行政楼307办公室门前，我轻轻敲门，请进。一个温和的女声传来。辅导员张老师是个30出头的女性，短发干练，看到我们4人一起进来，她略显惊讶，有什么事吗？张老师，我们想申请调换宿舍，我开门见山，因为无法就空调使用问题达成一致。张老师皱眉，就为了空调？沈小玉同学自称体寒，要求宿舍完全不开空调。王如推了推眼镜，语气平静的像在陈述实验数据。但现在是夏季高温期，室内温度经常超过35度，已经影响到我们的正常学习和休息。沈小玉立刻红了眼眶。张老师，我真的是医生诊断的体寒体质，一点冷风都受不了。有诊断证明吗？张老师问。沈小玉支吾了一下，是老家的中医说的，没有书面证明。我这里有一些资料。我拿出手机，调出准备好的照片和视频。这是沈小玉在食堂买冰饮的照片，这是她在图书馆脱掉外套自习的画面。如果真如她所说那么怕冷，这些行为无法解释。张老师仔细查看证据，眉头越皱越紧。沈小玉的脸色变得惨白，这些照片是假的。他们故意 P 图陷害我，视频也是假的。我点开昨晚他试图砸空调的视频，画面中沈小玉狰狞的表情和他尖利的嗓音让办公室瞬间安静下来。张老师的表情变得严肃，沈小玉同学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他们联合起来欺负我。沈小玉突然歇斯底里的哭喊起来，就因为我有病，就因为我和别人不一样。他的声音引来了隔壁办公室的老师探头张望。张老师叹了口气，都冷静一下。沈小玉，如果你真有健康问题，学校可以提供帮助，但你必须出示正规医院的证明。我会去开的。沈小玉抽泣着说。至于你们3个，张老师转向我们，宿舍调整需要时间，目前没有空余床位。
我建议你们互相体谅，空调温度折中一下。我早有准备，张老师，我们建议宿舍空调设为26度，这是人体最舒适的温度，也是学校规定的合理使用范围。沈小玉如果觉得冷，可以加穿衣服或使用床帘。张老师点点头，这个方案很合理。沈小玉，你觉得呢？沈小玉低着头，长发遮住了脸，但我能看到她紧握的拳头，指甲已经陷入掌心。好，她的声音细如文瑞。那先这样，张老师松了口气，如果还有问题，随时来找我。走出办公室，沈小玉突然加快脚步，把我们甩在后面。林月想追上去，我拉住了她，让她冷静一下。我们是不是太狠了？林月小声问。王如摇头，我们只是保护自己的合法权益。回到宿舍，沈小玉不在，空调遥控器放在我的书桌上，旁边一张字条：你们赢了。简单的3个字，却让我后背发凉。这不是认输，而是宣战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沈小玉安静的反常，她不再阻止我们开空调，不再咳嗽，不再在夜里偷偷爬起来，也不再对我们假惺惺的微笑。她开始频繁早出晚归，脸上始终挂着一种冷静而莫测的神情，像在酝酿什么。林月私下问我，你觉得她会不会搞点别的事？她不会善罢甘休。我皱眉答道，目光却落在空调遥控器上，上面贴了一张新标签：26摄氏度封顶，公共约定，不可擅动。我要给这场隐形的战斗画下一道证据和防线。果然，到了周末，开始有风声传来。辅导员张老师在群里发通知，近期接到举报，有学生存在宿舍霸凌行为，学校将调查，请相关同学配合。他去举报我们了。王如冷笑一声，他还真是敢啊！林月顿时急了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放心，我拍了拍他的肩，他想把水搅浑，我们就把水洒出去。周一早上，我们接到了学生处的面谈通知，3人一起前往办公室，一推门，果不其然，沈小玉也坐在里面，换上了那件可怜专用的白衬衫。她头发梳得一丝不乱，神情楚楚，眼眶泛红，眼角甚至还贴了创可贴。脸怎么会弄伤了？林月低声嘟囔，自导自演。我淡淡说。学生处的王主任坐在办公桌后，面色严肃。我们接到一份匿名举报，说你们3位同学联合排挤宿舍另一名成员，多次故意将空调温度调低，并用语言攻击、恐吓等方式逼迫他迁出宿舍。沈小玉适时低下头，抽泣起来。我是真的没办法了。他们每天都冷嘲热讽，还录我视频发在群里，我连睡个觉都提心吊胆。你有没有实质性的证据？我不动声色地问。沈小玉一愣，支吾着，他们有很多人在宿舍群发，语气都很恶劣。请主任调取宿舍群记录，我们3人从未发表侮辱性言论。王如毫不退让。我将一份打印好的资料递过去，这是沈小玉在多次宣称体寒后，自己在食堂购买冰饮料，在图书馆长时间待在空调房的行为记录，附带时间和地点标注。我们3人一致认为，他利用虚假病情谋取特殊待遇，反而是我们遭到了精神压迫。王主任一边看一边沉下脸。那份资料详细严谨，不带情绪，却足以构成有力反击。林月咬咬牙，也开口。主任，如果他真身体不好，可以申请单间，或者由家属出具医疗证明，但我们是正常人，难道要集体为他一个人牺牲生活质量吗？沈小玉的脸色一点点苍白下去。沈小玉同学，你可否提供医院证明？王主任终于开口，声音带了几分冷意。他沉默了良久，最后轻声道，我会尽快补上。那在你补上之前，你无权要求宿舍停止空调使用。王主任语气明确，在发生任何一方单方面调控设备的行为，学校将按违纪处理。我们3人站起身，道谢后离开办公室。沈小玉依旧坐在那里，一动不动，像一尊失去了光环的塑像。接下来的1个月，宿舍表面恢复了平静。沈小玉像换了个人，按时作息，不多话，不再试图控制谁，只是偶尔在角落静静看我们，眼神阴冷。但我知道，这一切并没有结束，他只是在等待机会。我没有放松警惕。某天夜里，他手机屏幕忽然亮起，我装作不经意地瞥了一眼，是他和某个学校记者的对话。等我把证据交给你，这件事就能发酵。我心头一紧。第2天，我果断约了张老师，他可能准备向外部媒体散布不实言论。张老师沉思片刻，道：学校正在准备一次宿舍整顿，也包括心理筛查，到时你们宿舍会作为重点访谈对象。我心中顿感释然，该来的终将来临。开学1个月后，学院组织了一次宿舍氛围建设专题讲座，并进行匿名心理测评与1对1访谈。沈小玉在访谈中表现得极其稳定，情绪平淡，但没想到真正暴露她的不是情绪失控，而是一句不经意的话。我觉得别人都应该多让着我一点，因为我很特别。这句话被记录在辅导员的访谈档案中。配合我们此前递交的证据，校方启动了进一步调查，并通知沈小玉的家长前来学校面谈。最终结论是，沈小玉存在夸大病症、操控同侪行为，并造成宿舍内部冲突升级的行为，虽未构成严重心理障碍，但不适宜继续集体住宿。她被调离了原宿舍，安排至单人宿舍，并被勒令接受为期1学期的心理辅导。
临走那天，他站在宿舍门口，眼神怨毒，却什么也没说。我知道，那将是他此生最后一次以受害者的身份出现在我们的生命里。而我们3个终于重新拥有了自由、清爽、不被操控的生活。林月在空调下畅快地吃起西瓜，笑着说：“诗雨，你简直像侦探一样。”王如推了推眼镜，不，他像个未雨绸缪的幸存者。我深吸一口气，露出胜利者的微笑。体寒解仪式终于迎来结局，我们3个也终于能够开始享受大学生活。走出宿舍，10月的阳光温暖而不灼热，校园里到处是朝气蓬勃的学生。走，去溜达溜达。林月挽住我的胳膊，这1个月来斗智斗勇，还没好好一起玩过呢。等等，王如神秘地笑了笑，从包里拿出一个小盒子，庆祝新生活开始。我从家里带来了自制冰淇淋。我们3人坐在草坪上，分享着甜美的冰淇淋。微风吹过，带来桂花初绽的香气。敬新生，我举起冰淇淋杯。敬真相，王如推了推眼镜。敬友谊，林月甜甜地笑着。杯子相碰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在这一刻，我知道自己彻底扭转了命运，不仅避免了悲剧的重演，还赢得了真挚的友谊和崭新的人生。远处，教学楼传来上课的钟声，我们相视一笑，肩并肩朝未来走去。